喜欢吃巧克力的你，最近可以考虑囤货，因为再过不久，说不定就要涨价啦。巧克力的主原料可可，从去年开始就因为气候变迁、病虫害增加以及一些人为原因，产量就一直不如预期，导致期货价格持续上升。今年以来更犹如火箭升空，光是2024年就已经涨了快1倍。主原料一直涨价，巧克力如果不涨，就会直接侵蚀利润空间。包括美国大厂 Hershey， 还有全球最大巧克力品牌百乐嘉利宝，都因为营收下滑，已经双宣布裁员。美国的巧克力价格过去2年已经涨了17%，这股不断上涨的成本压力，迟早得转嫁到消费者身上。